是柠檬哥哥，还有我们的好朋友默默、亮亮、点点、小蜜。我们今天要跳的歌叫做《胎嘎》，准备咯。一起分嘎啦，玩家家酒，分嘎啦，玩家家酒，几多少？几个人？几多少？几个人？刚刚教的客家话，大家都记起来了吗？现在我们再唱跳一次《胎嘎》。童谣好不好听呢？哈克哆瑞咪，我们下次见，再来。